3年前我加入黑旗军，每次杀人我都兢兢业业，毫无差池。后面我决定不再做这杀人的买卖。 难道你们就不能放过我吗？你现在可以走了。哼！要走我也要先取走你的性命，为我的家人报仇。 我今天就让你死得明明白白，这就是我今天来杀你的原因。今天你一定得死。